sen角老sen角，捡着一线当作是无角。身躯无细，全是老sen自己不知觉。毋过咧，我上知天文，下铁地理，人人叫我讲是老sen角啊，老sen角。哎呀，今日毋知是啥物好日子，水龟公主招我来遮，唱歌泡茶食咖啡，我人一到位，无赶到半只甲走甲上市。若要甲我放假嘛，爱先通知，用赖公司啊收率也是没关系呀。看到头前查考咧恁人，毋知啥代志。原来是，哎呀，原来是我故意腹肚枵枵，想要甲你吞落去。老sen角，你乖乖徛遐，毋通叮当，等我行我去。哎呀，酷伊大呀！你是想要甲拆车路北吗？无毋对，你着甲水龟公主斗阵，伫我的腹肚内底做人客吧。哎呀，酷伊大个，你安尼以强欺弱是歹名声。安尼好啊，我出一个美彩互你用，你若用，我心甘情愿互你拆车路北啊！用美彩我是第一名的，你紧出题目出来。那安尼你听清楚咯。四脚在天是为龙，四脚在产是水牛，四脚在田是你即只大兔鱼。那安尼四脚在天啊，甲公袂晓，甲人袂笑，甲磕着过叽叽叫，到底是啥物啊？哎呀，简单，倒正年间，甲磕着叽叽叫的，当然是鸟鼠啊！毋对啦，是恁阿公的太厨艺啦，酷伊大个。你要输我哦！你爱照兵照行，放我甲水龟公主离开遮哦！看有食无简单个，奈安尼？多谢。